大家好，盆栽的辣椒我们养护过程中一定要经常给它剪，后期的辣椒才会越长越旺盛。我这颗辣椒大家看到了，结的果实非常多，是今年第二次结果。经常剪就是往底部，这些底部的落叶还有分枝全部的剪掉，这样呢才能把更多的养分集中给上端的枝叶，这样呢才能生长得更加旺盛，结出的辣椒才会多。栽培的时候呢，就是在底部这里放了一把养分，发酵腐朽好的养分呢含有丰富的氮磷钾元素，能活化土壤，而且呢能有效的遏制病菌生长，保水保肥，让你的辣椒呢结出的辣椒属于绿色食品。好了，再见。